我一直以为破冰船就是靠着船头这身盔甲，一头莽过去把冰撞开就完事了。直到看到圆弧形的勺子撞船手，才觉得是我想的太简单了。原来破冰船的原理并不是硬碰硬，而是强行把船头拱上冰面，利用船体几万吨的重量，从上往下直接把冰层压断。那么问题来了，如果破冰船被两边的冰给夹住了，进退不得，咋办？总不能让船员下去用镐刨吧？破冰船还有个绝招叫主动式侧倾系统，船身内部有巨大的压载水舱，当被卡住时，系统控制的大功率水泵能在几十秒内把几百吨的海水从左侧泵到右侧，再猛地抽回来。就这么来回几次，几万吨的船左右剧烈摇摆，硬生生把自己从冰山上晃下来。可就算脱困了，还有一个麻烦，船体跟冰面那么大接触面积，摩擦力肯定大得吓人。破冰船有一套空气起泡减阻系统，会从船底不断喷出大量高压空气，喷口分布在船头和船尖部位，这些气泡会在船壳和冰层之间形成一层气水混合的润滑膜，极大减少摩擦。同时上升的气流还能像吹风机一样，把船体周围的碎冰块主动推开。想要把破冰船开上冰面的需要很强的动力，很多人以为它是柴油机直接驱动，实际上这艘破冰船用到的是柴电推进系统。船上的柴油机不带动螺旋桨，只负责发电，用电来驱动。电动机的力量是又猛又快，螺旋桨万一被后冰卡死了，传统驱动的发动机要么直接憋熄火，要么就把传动轴给憋断了。但电动机不一样，它能在螺旋桨一动不动的时候，瞬间就把全部的力量用上，硬生生把冰块崩开。还有传统驱动，只要船在动，那个巨大的主发动机就得一直开着，哪怕只是慢悠悠的走也非常耗油。但电力推进不一样，它有多个发电机，只是需要一点点力，那就只启动一个，让它在最省油的状态下工作就行了。传统驱动的螺旋桨连着一根长长的轴，只能朝后推，但电力驱动就不一样了，马达是靠电线连着的，没有那根轴的束缚，所以工程师就能把它装在一个可以360度旋转的底座上。这意味着这艘几万吨的巨轮可以原地掉头，甚至横着走。好，现在动力是有了，但在极地可靠性比什么都重要。如果这艘船的主发电机组其中一个发生故障时，动力管理系统会立刻自动启动备用机组，重新分配负载，整个过程动力输出几乎没有中断。当然，这么多发电机组一起工作，热量肯定惊人。发动机的冷却系统是怎么解决的？难道直接用冰水？还真是这样的，但它可不是简单的把海水抽进来冲一冲那么简单，因为海水盐度高，腐蚀性强，它的冷却系统其实有2套循环管路，核心部件叫热交换器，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巨大的水中散热器。第一套是内循环，发动机内部有自己独立的干净的冷却液，就像我们家用车一样，这套液体在发动机里循环，带走热量。第二套是外循环，船底有几个叫海底门的特殊取水口，它会把冰冷的海水大量吸进来，流过热交换器，给那套滚烫的内循环冷却液降温，然后立马从船的另一侧排出去。这2套液体全程互相不接触，只做热量交换，冷却系统解决了。可在北极，真正的危险是看不见的暗礁和冰山。冰山那么多，怎么提前预警和规避？天上有直升机，船上有雷达，水下有多波束声呐，实时绘制高清3D 地形图，确保万无一失。不过这个过程中，为了得到一张真正的高清地图，必须先校准声速。为了排除海水含盐量影响，船上会放出测含盐量的仪器，这个小设备叫剖面仪，它被沉入海中，实时测量不同深度的电导率，换算成盐度。把这份档案输入声纳系统后，绘制出的3D 地形图才算真正做到了万无一失。从掰断冰层的船头，到电力驱动的动力，再到立体探路、摇晃脱困、气泡减阻，破冰船所有的技巧都用尽了。但是遇到了那种被反复挤压、硬度堪比岩石的多年冰脊呢？这个时候船头下面的碎冰锥就派上用途了。这个通常被称为破冰冲角的结构，工作原理就像一个巨大的冰镐凿开冰层，它会倒船、加速、全速冲刺，全船数万吨的动能会高度集中在这个最坚固的冲角之上，在高压之下强行在坚冰表面制造一个致命的初始裂纹，紧随其后的勺形船首会沿着这个刚刚诞生的裂纹瞬间切入爬升，然后数万吨的重力会接管一切，将这条裂缝撕开，继续前进。